长城在这里一分为二，以近乎平行的方式向远方延伸，世代守护着这里的人民。边塞古堡孤独地矗立在那里，虽然只剩断壁残垣，却依然能窥见当年的气派。往昔的辉煌早已不在，取而代之的是漫天黄土和丛生杂草。历史从这里慢慢消逝，也从这里重新开始苏醒。宁夏，一座因长城而生的村庄。你好，星武营。